我的世界改善玩家操作 UI 体验的模组偶尔材质包分享。第一个模组名为 Smooth GUI， 这个模组在玩家打开操作界面时，添加了一个细微但是舒适的弹出效果。第二个模组名为 Immersive UI， 这个模组为玩家操作物品时添加了一点独特的小动画，比如不同颜色稀有度的物品会有粒子轨迹、选取时的放大效果、快速移动时的摇晃效果。第三个模组是 Inventory Particles， 这个模组是我目前最喜欢的 UI 效果模组。这个模组几乎给原版的所有的物品都添加了对应的不同效果的粒子。个人感觉，除了偶尔有点挡视野以外，体验非常好，并且模组内有丰富的可调选项。原模组没有汉化，我这边自行做了汉化处理。第四个模组是 Smooth Scrolling， 这个模组给几乎所有涉及滚动条的选项都添加了丝滑的效果。第五个模组是桑子，这个模组给游戏中大量场景都添加了恰到好处的音效，不过视频内仅展示一小部分音效，并且该模组有丰富的可调设置供玩家选择。第六个模组是 Quixie Hooker， 这个模组让玩家无需放置就可以使用一些功能方块，甚至可以直接在背包内使用。现在玩家可以像使用收纳袋一样使用末影箱和前影盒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